今天早上起床的时候，发现喉咙怪怪的，也不是很痛就是卡卡的，然后会咳嗽、流鼻水，所以就去做个快筛，快筛是阳性。自拍影片说明身体情况，台北市长柯文哲气色看起来还不错，一早自觉有症状，紧急快筛还做了2次。想到这个郭台铭董事长借我们一台那个口水机，我就干脆就拿出来做一做了。这个竟然也是阳性啊！不只用鸿海同款口水机，使用家用快筛也是阳性。柯文哲到仁爱医院防疫急门诊挂号，说没什么人，所以5分钟就结束。不过他21号一连3个公开行程，分别跟副市长黄珊珊、学姐黄静莹同场。先别紧张，他们俩都刚确诊康复，拥有传说中的无敌星星，3个月内有一定的免疫力，但还是得注意自身情况。他应该状况应该是很轻微，我有跟他讲说，大家要注意在这喉咙痛的部分。市长还是目前的指挥官，是市政的指挥跟相关的决策，应该都还是由市长来做处理。有之前的居隔经验，柯文哲在家远端遥控市政没问题。不管是隔壁邻居新北，还是中央指挥官，都祝他早日康复。那他自己是医生，应该可以把自己照顾得很好。希望市长能够早日康复平安，跟我们再度并肩作战，守护双北市民的安全。曾6度接触确诊者都没事，这一次9命怪猫不再护体，柯文哲终究逃不过2条线的命运。TVBS 新闻花少平台北报道。掌握全球情势、国际新闻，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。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